猫汤就是要先把猫打一顿，然后把它放入锅中，让它自己开水龙头，把自己炖了。喝了这样的汤，以后的被子不会被撒尿，沙发再也不会破了。炖猫汤就是要先把猫打一顿，然后把它放入锅中，让它自己开水龙头，把自己炖。炖猫汤就是要先把猫打一顿，然后把它放入锅中，让它自己开水龙头，把自己炖了。喝了这炖猫汤就是要先把猫打一顿，然后把它放入锅中，让它自己开水龙头，把自己炖了。喝了这样的汤，以后的被子不会被撒尿，沙发再也不会破了。炖猫汤就是要先把猫打一顿，然后把它放入锅中，让它自己开水龙头。炖猫汤就是要先把猫打一顿，然后把它放入锅中，让它自己开水龙头，把自己炖了。喝了这样的汤，以后的被子不会被撒尿，沙发再也不会破了。炖猫汤就是要先把猫打一顿，然后把它放入锅中，让它自己开水龙头，把自己炖了。喝了这样的汤，以后的被子不会被撒尿，沙发再也不会破了。炖猫汤就是要先把猫打一顿，然后把它放入锅中，让它自己开水龙头，把自己炖了。喝了这